家好，我是欧妹。看我屋后面的春芽长出来了，今天来摘一些去吃。非常鲜嫩。看这根枯木上长了些木耳。摘了半篮子，够一餐了。现在把春芽卡一下，老的这个壳去掉。随便洗两遍就拿去焯水。先把水烧开，再倒春芽，烫个1-2分钟就行了。春芽一焯水就会变色。行了，舀进冷水里面泡着。还准备了几个鸡蛋和一些辣椒，等会就来做个凉拌春芽，再做个辣椒炒蛋。再放点油辣椒、鸡精、香葱、生抽、盐，搅拌均匀。起雾了，感觉这天一下就黑了好多。开吃了。春天才能吃得到的美味。